违反游戏规则可是要受到惩罚的。把你那该死的面具摘下来，那是个廉价的地摊货。我是想让你看到我的脸，然后杀了你。你的存在真是个天大的麻烦。说，你到底听命于谁？你的问题太多了。 展超，拼死也要抓住他！雷总，别让展超接应。是。弟子跟我来。请问有没有看到一个巨人？有，刚才那个混蛋撞倒我的孩子，扭头就跑了。跑走了，朝哪个方向？那边，往那边跑了。他没事儿，只是晕倒了。巨魔是来找这个的。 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枪是刘晓给我的，他走之前让我防身用的。我是害怕你们给搜出来，又给他多加一条罪名，所以我就给藏起来了。玉如意呢？藏哪儿了？玉如意，我真的没见过玉如意，我没见过。 其实巨魔找的并不是玉如意，而应该是另外一件东西。东西不在琳琳家，我到处找了都没有发现，真想不通，刘晓能把它藏在什么地方。好了，这个不重要了，只要再平稳的度过3天，一切就都结束了。 线索断了你还笑？你什么时候才能正经点儿？破案嘛，一定要拿出不以案喜、不以案悲的精神来。巨魔到了琳琳家，来去自如。我们这么多人，连他的衣角都没摸着。其实今天早上呢，我真以为是你先破案，可是人算不如天算，现在我们2个人又回到了同一起跑线上。你什么意思？ 我的意思就是说，其实呢，你追踪的这个线索比我更接近于事实的真相。虽然结果是我们2个人打平了，可是本来呢，应该算是你赢的，要不然我们2个的赌约就此取消。不行，案子没结，赌约继续。哎，既然你这么有兴致的话，那就不要怪我赢的时候没有给你机会哦。哼，鹿死谁手还不知道。儿子。 公公，躲什么躲呀？我看见你了。看我带什么了？桂圆红枣茶，补血的。你看看你们2个孩子啊，起早贪黑的去查案，没有好好睡觉，都瘦了。尤其是公公，哎呀，瘦了。爸爸，我一直都这么瘦。是吗？哎呀，其实我是挺心疼你的，知道吗？没有一个知心人好好的照顾你，你还好。 儿子有妈妈照顾你，
公公你就不懂了，你就可怜了。但是不要紧，我把你当儿子一样看着，你的事儿我是不会不管的。爸妈，我的事。对呀，终身大事。你看这个照片，哇，淑女啊，端庄贤惠，跟公公太配了，简直就是宫女的样子。这位小姐是燕京大学的，智妈的好姐妹的女儿，都知根知底的，我才给你介绍的。是。你已经跟我们约好了，明天就见面了。什么地方？杂技团。不是我妈，你真是太不靠，太靠谱了，简直是太靠谱了。人家谈恋爱什么的都是在花前月下，可是您给公公约的就是在这个杂技团。你谈过恋爱了？啊？我你知道谈恋爱要去什么地方吗？不知道就不要说了。我看报纸说的，这个杂技团呐是从英国来的，整个德城都非常的轰动，很多人都去看过了，是时下最时髦的活动了。是啊，你想想看啊，在这个杂技团的那个环境里面，跳火圈的跳火圈，走钢丝的走钢丝，变魔术的变魔术，那顶碗呀、顶块的什么的都有。你跟着蓝小姐去看杂技，杂技团那里面呀多喜庆，多热闹。喜庆热闹起来，最容易把人的距离给拉近了。这个蓝小姐在看表演吞宝剑的时候，会很紧张，一紧张拉起你的手，好吧，好吧，好吧，立马就拉近距离了，是不是啊？是很近。好，好吧，好，就这么决定了啊！就这么决定了，公孙子，一定要去看啊！通常情况下，一个有风格的连环杀手是不会轻易改变他自己的作案手法的。可这次巨魔杀手到了琳琳家，却没有留下孔雀眼的标志，这是为什么？那是因为包大哥及时赶到，巨魔没有机会杀琳琳取得鲜血，你说是不是？说，你到底听命于谁？你的问题太多了。现在看来，巨魔不把玉如意夺到手，是不会善罢甘休的。那个巨魔杀手一定是在找一个东西，但那件东西不是玉如意，那还能是什么呀？这正是一个要解开的谜团。哟，上次你不还是说木盆里一定有文章吗？结果呢，还不是条死胡同。可至少抓到了赵大，打掉了一个制造假古董的头。可是巨魔和刘晓依然逍遥法外。啊，别装了好吗？和平，啊，和平。老规矩。好，各查各的。大家都打起精神来。除了在琳琳家留下一组人之外，其他的人全部出去抓捕刘晓，一定要把刘晓抓到。另外，老马，你把在琳琳家发现的那枚假炸弹送到技术部进行检查，看看有什么线索。得嘞。大家去吧。是，走。展超，你留下。探长，你就让我归队吧，我跟包大哥整天都没事做，你就让我跟你一起抓人，比较刺激啊！啊？不可以。为什么呀？包正现在成了光杆司令，他输的时候肯定会以此为借口。我要让他输得心服口服，无话可说。是。好茶。上好的金骏眉。这冬天啊，喝点红茶暖胃。来，再添一点啊，谢谢。
高先生，这次你们打掉了赵大的造假团伙，真是为收藏界做了一件大好事啊！没错，我们已经初步的估算了一下，这假文物有好几千件呢。那么多？嘿，这个赵大不知道坑害了多少藏友。季老啊，我知道您是咱们德城有名的国学家，也是考古学家，而且呢，对这个符号学呢还特别有研究，所以我想请您，帮我看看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哦，我看看。哦，这是孔雀眼。孔雀眼是什么？就是古代的象形符号。哎，你看啊，这个像不像孔雀鱼尾上的那种眼睛的花纹？哎，我说季老，您可真是太棒了！我找了那么多专家，给我翻来覆去看了半天，也没看清楚这是什么东西。到您这儿分分钟就看出来了。这没什么，就是书看的多了点儿。馆长，沈老来了。沈老来了，快请。哎，您还有事儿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好，谢谢啊。哎，沈老，包检察官，哈哈，我听说你刚破了一个造假的案，好样的！您过奖了啊。您二位呢还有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好，那我就不送了啊。慢走。沈老，您快请坐。好。哎呀，季馆长，碳14的事儿我都给你准备好了，明天上午是否就开始工作？好，沈老啊，那就辛苦您了。那是应该的。哎呀，不错。哎，小二命，看见探长哥了吗？都在街上飞着呢，把我一个人留在这里。哦，明白了。哎，探长哥还挺有绅士风度，他不想胜之不武，要让我输得心服口服。行了，你归队吧。啊？我放过你了。真的假的？人都哪儿去了？局长好。局长。哎，包正啊，公孙泽呢？他去抓血眼凶案的疑犯去了。哦，局长，您怎么来了？过几天呢，德城博物馆要搞一次大的活动，DBN 要负责安全警戒工作。哦，什么活动？是一次西洋古董中的展览，因为牵涉到国际之间交流，需要加强保卫工作，不能有闪失。具体的，我还是跟公孙泽说吧。哎，等等，局长，我还有东西让你看。那走吧。走。局长，您看这是不是很像孔雀眼？我觉得这是个很重要的提示。孔雀眼？难道他们又回来了？您知道孔雀眼吗？这孔雀眼是跟某一个人有关系，还是跟某一个组织有关系？保正，你记住，这件事千万不能告诉公孙泽。为什么呀？你不用管，记住，一个字都不能说。走。老板，啊，2个人来。好。哎，站住！别跑！站住！
你放心，大家一块儿出来的，跟着我们跑，我们很有经验。小赵，快点，帮我把所有孔雀眼3个字的资料全部找出来。干嘛呀？站着不动？不是，检察官，所有关于孔雀眼的卷宗都已经被封存了。如果没有局长的签字和命令，任何人不得开启。我说小赵，你知道，以我的性格，要想看什么东西是不会看不到的。检察官，这次是真的不行。行动已经进入倒计时了。可是还有个大麻烦没有除掉。这个你就不用管了，我自有安排。你先下去吧。是。兄弟，哪里人？彭泽乡下人。彭泽，老乡啊！来德城多久了？前年。本来在码头有个工作可以糊口的，没想到，老板他不是人。怎么了？被别人欺负了？其实就是因为我多拿了个红薯，那伙人对我又打又骂的，还把我赶了出来，也没给我结工钱。后来在街上贴了几天的小海报，又被警察捉了好几天。你一个人怎么行啊？以后跟着我吧。嗯。来，把碗拿过来。是刘晓的消息了吗？什么刘晓？龚宗泽，你马上派人到东华路去协助调查，那儿刚出了一起车祸。你们搞错啊，局长！交通事故应该找交警，你找 DVI 干什么？是沈老的车出事了。老马，出警了。出警？让我来。你不行。包大哥说，我可以归队了。你小子就编吧。真的，他亲口说的。也好，那展超，就你和老马出事故现场。事故现场？不是命案现场吗？是交通事故现场。来，快点啊！看好了，你都看见了。倒霉，好不容易归队，还一个烂任务给我。你小子就是有毛病，这差事多好啊，多轻松啊，就非得整天打打杀杀的，你就高兴了？哼！哎，DVI 展超，老马，你就是玩命展啊？嘘，别提了。哎呀，这撞的可够惨的呀！是啊，沈老当场死亡，司机重伤，已经送医院救治了。
根据现场勘测的情况呢，基本可以认定，事故原因是由于沈老的汽车走在下坡道上，突然刹车失灵，与大卡车相撞。那开大卡车的司机呢？在那边接受调查呢。毕竟是大卡车，他没什么事儿，就受了一点轻伤。根据现场目击者的证词，以及轮胎留下来的痕迹分析，基本可以认定，大卡车没有责任。阿玛，你觉得呢？交警兄弟尽职尽责，还有什么问题？我们走吧。好，兄弟，报告出来，麻烦转一份给我们。没问题，上头交代过，普通事故就走例行程序。谢了。再见。再见。探长。笑什么笑？这么快回来了？就是一起普通的交通事故，刹车失灵导致的。这些你们都看过了？当然了。不对，沈老这辆车，根据记录，可是通用公司生产的最新型别克轿车，今年2月份才上市，不到半年的时间，好好的一辆新车，怎么会突然就刹车失灵？这不正常。老大，沈老这个案子，市长和局长可一直盯着呢，咱可千万别没事找事儿啊！必须对事故车辆进行全面检查，这是对死者负责。看，这死者呀是市长的老师，他就这么上心。这要是个平头百姓的案子，他能这么较真儿？我觉得头儿这么处理是对的。报道哥常说，办案子的时候应该把所有疑点查清楚，不管结果如何，都是对人命关天的最好解释。臭小子，还想教训我呢？去，接着查。季老，我听说过几天要在这儿举行一个西洋古董钟的展览。是啊，这次展出的大部分古董钟都来自英国皇室，可谓是价值连城啊。实不相瞒，我还真是有点担心。是啊，毕竟博物馆刚刚发生了失窃案，玉如意的失窃案还没有侦破，又要举行一个这么大的展览，这两者的时间相距的有点太近了。这个我也很不放心，但是展览的时间是早就定好了的，无法改变了，所以只好向政府请示，加强警力，严加防范。局长，沈老的事故还需要进一步调查。事故的性质还没定论啊？暂时没有。怎么搞的？拖拖拉拉。市长已经在问了。确实还有疑点，还没有查清。算了，以后再说吧。你到我这儿来一趟。是。局长。啊，来，我来给你们介绍一下。这位是英国来的亨利·梅森先生。梅森先生，这就是我给你提到过的公孙泽。哦，很高兴认识你，公孙探长。你好，梅森先生。梅森先生是欧亚文化交流基金会派驻德城的代表，
他们一直致力于东西方文化的交流，受到两国政府的全面支持。最近，他们又在国内搞了一场西洋古董钟的巡回展出，过2天就要巡回到咱们德城，在德城博物馆展出。那可真是件好事儿。市长特别关照警方，要全面配合展览会的工作。经我慎重考虑，为了保证这次展览会的顺利进行，所以决定派你负责这次展览会的安全工作。可是局长，哎，不要说了，这事已经决定了。谁让你是 DBI 最优秀的警官呢？啊？探长先生，希望我们能合作愉快。老大，事故车辆的检查报告出来了。报告呢？报告。沈老乘坐轿车的刹车线没有人为剪断的痕迹，失灵的原因是由于线路严重生锈，在张力过大的时候就断了。这完全是一起意外事故啊！意外事故？你们自己看看。记录中显示，这辆车1周前刚在广盛修车行做过保养，并没有发现有线路问题，1周就严重生锈。钢线在潮湿的环境中生锈，有个缓慢氧化的过程，严重锈蚀至少需要1个月以上的时间。刹车线怎么会突然就锈断了呢？重新调查。还要调查？头儿，刹车线没有问题，也许是那个修车工喝酒喝太多，忘记修嘛。这只是猜测，给我证据，有够硬的证据，我就接受。这不是没事找事儿吗？重新调查。欧洲皇家古董钟巡回展览即将在这里，就这个展厅举行。哦。馆长。有您电话。好，鲍先生，我去就来。啊，您先忙。你们现在看到的这把剑呢，是隋朝时期的文物。它刚出土的时候依然保持得非常锋利，可以做到吹毛断发。好。这把剑也属于宇文化及所有，也就是他杀死了隋朝的第3个皇帝恭帝。哎，隋朝不是有2个皇帝吗？其实隋朝有3个皇帝。历史上不是有2个恭帝吗？还有一个叫越王杨童的呀。啊，是这样的，这个宇文化及呢，勒死了隋炀帝之后，立了同为隋炀帝之孙的越王杨童为帝，跟李渊立的这个恭帝正好形成了一个对抗，所以历史上啊是2个恭帝。是有2个恭帝，却没有2个导游。谢谢。大家请跟我这边走。什么？今天的检验取消了？对，馆长，沈老的秘书说他今天不能来了。为什么？卖爆了！东华路发生重大车祸，市政府老参议当场殒命。哎，卖爆了！东华路发生重大车祸，市政府老参议当场殒命。小家伙，给我张报纸。不用找了。哦，谢谢啊。卖爆了！东华路发生重大车祸，市政府老参议当场殒命。卖爆了！东华路发生重大车祸，市政府老参议当场殒命。卖爆了！还以为这个案子能轻松就搞定。哎呀，谁想到啊，是块牛皮癣，纯属疑难杂症。哼，有什么好抱怨的？赶紧想办法吧啊！想什么办法？我要是有办法，我早就不在这儿待了，我早就啊。
谁看见公孙探长了？我找他有点急事儿。沈老不是出车祸了吗？检察官看见了吗？哎，检察官，车祸我负责，你帮我看一下好吗？你负责沈老的车祸？哎，哦，把案子交给你了。这根本就不是一起普通的交通事故，而是彻头彻尾的谋杀案。谋杀案？证据呢？证据不就是你刚才交给我的这根刹车线吗？你看，钢丝和潮湿的空气会生成氧化铁，而氧化铁的颜色应该是棕红色的，而这一根刹车线的腐锈处却是黑棕色的。这有什么要紧的？区别很大。黑棕色的粉末是盐酸和铁生成的物质，那么也就是说，这个凶手用10%的盐酸腐蚀了这根刹车线，使刹车线的截面锈掉了2/3。这样呢，在急刹车或者是长下坡路中，就会由于张力过大而使这根刹车线崩断，造成刹车失灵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了啊！探长，沈老的车祸查清楚了。说。问题出在刹车线，刹车线在空气中会氧化，氧化生成氧化铁，这是一种红棕色，不对，是棕红色粉末，对。但是，沈老的车刹车线断开处呢，却是棕黑色粉末，这不是氧化铁啊，是什么？是铝化铁的粉末，是铁和盐酸反应生成的铝化铁。总之，有人故意使用盐酸。铝化铁。不对，是铝化铁，对，铝化铁。究竟是什么？那个铝化铁，铁里面怎么会有铝呢？探长，铁里面怎么会有铝呢？铁当然没有铝了，是盐酸里有铝。盐酸里有铝。依葫芦画瓢你都画不行。说，是谁教你这套说辞的？保证。谁让你插手沈老的案子？我还没有问你呢。沈老发生车祸，你为什么没有第一时间告诉我？一上午都不见你人影，我上哪通知你去？你刚才也不在办公室啊。不过，最重要的是，你让小玩命负责这个案子，就是你最重大的失误。我那是锻炼他。哎呀，别吵了，我不该问你，我也不该告诉你，都是我的错。不是你的错，案情要是不重大，我也不会跟他吵。好，那我们就说案子。你是怎么怀疑刹车线是被人为破坏的？凶手的手法很隐秘，如果不是体察入微的话，是很难被发现的。但是做的也并不是十分完美。如果我是一个罪犯的话，我就会在刹车线和刹车骨之间进行腐蚀，这样的话不容易被发现。如果再把汽车引发爆炸，刹车线就会过火，所有证据就完全会消失，这样才叫天衣无缝。幸好你不是罪犯，不然我得费多大劲儿才能破案呢？如果我是罪犯的话，你永远都别想破案。永远别说永远。二位，重点是，罪犯是谁？很简单，罪犯当然是最有可能接近汽车的人，不是司机就是修理工。展超，
马上跟我去搜查修车行。等等，头儿。搜查令需要请检察官签字。老板，你好。沈老的车是谁修护的？哦，他。师傅，DBI，请你跟我们回去协助调查。走吧。这几天他都挺好的呀，真的没有什么异常？没有啊，没想到会出这种事儿。他的更衣柜呢？哦，在那边。修车工很明显是被收买了，通过制造假车祸杀害沈老。奇怪，沈老一向德高望重，从没和人结过仇怨，到底是谁想置他于死地呢？可惜啊，死无对证，线索又断了。怎么没有线索了？这就是线索。当下钞票贬值这么严重，新钞票的印刷数目可不小，这些可都是连号的崭新大钞。只要请银行查对一下有关记录，就能知道这些钱是从哪些户头里取出来的。好主意，在血眼案孙大民家不是也发现了大量现钞吗？小二命，一并查一下。啊，德城的银行至少有几10家吧？这要查到什么时候啊？与生命相比，你多跑点路算什么？探长大人，已经下班了，我们去喝一杯。为什么？因为最近案子不是太顺利，你的心情呢肯定也不是特别的好，放松放松吧。没想到你还挺关心我。不用谢，反正也是你请客。走。今天的特饮。今天的特饮叫什么？黄色诱惑。现在警方正在扫黄。太好了，今天只有。另外一个，酒吧叫爱来不来，饮料叫人叫。
血眼凶案追查的线索是博物馆丢失的玉如意和保安员刘晓，而乌盆案牵扯的受害人是博物馆1年前失踪的鉴定师李浩。而今天发生的车祸事件中，沈老最近又频繁出入于德成博物馆，而后便遭遇了伪造成车祸的误杀。你不会是又想说，这3个案子看起来没有什么关联，但其实他们的交集是博物馆吧？你还是不太相信我的推理。我开始有点相信了，不过咱们是警察，破案要讲证据，你只要有十足的证据，我就相信。证据会有。我现在最担心的就是博物馆可能还会发生大的事件。你是说西洋古董钟展览？在情况没有查清楚之前，我只能先带人在博物馆严防死守，以不变应万变。老布，来杯特饮。全部警力分为2队，第一队由大刘老王带领，继续在全城搜捕刘晓；第二队跟我到德成博物馆，担任西洋古董钟展览的安全工作。是。记住，每扇门窗、每条线路、每条管道，甚至每个灯泡，都要仔细检查。是。